要订阅哦。终于要展开美好的宿舍生活啦！可惜抽不到2人宿舍，要住3人的。不过也没关系啦，3人房说不定会更热闹、更好玩。到底我的室友会是怎样的人呢？好期待哦！请进。嗨，你好。你好啊，你是 B 床位还是 C 床位？我是 C。哦 ，C 在这里，你先收拾一下东西吧。B 床位的人还未入住呢。哦，好哦，谢谢你。请进。嗨，大家好，我叫阿肥，我是工商管理1年级的台北人，你们呢？我是高雄人，我读电影的。嗨，我是香港来的美术系1年级。哦，香港人，欢迎欢迎！你们今天晚上有空吗？我们一起去吃火锅。好啊，没问题。阿元，你可以吗？当然没问题啊！我的室友人都感觉蛮好的，我们一定可以成为很好的朋友。你们都要睡了吗？那我关灯咯。好。啊，什么声音啊？是打雷吗？干，3更半夜的，谁在撞墙啊？他究竟是何方神圣？怎么打呼声可以大成这样？干，今天晚上不用睡了。The next day。今天又是美好的一天呢。阿肥，我问你啊，你睡觉是不是有打呼的习惯啊？有吗？我平常都是自己一个人睡，不太清楚呢。有吵到你们的话，对不起哦，我今晚会注意一下。哦，好，没事的，我只是提醒你一下。哇靠，吵成这样自己还不知道，会不会有点太扯了？大家，今晚我打侧睡，那个打呼声会小很多，你们放心睡吧。好哦。Later that night。再这样下去真的不是办法我们去买个耳塞吧。再这样下去我真的要疯掉了，我已经2晚没怎么睡了。干，完全没屁用。Tomorrow。哈，阿如，你快过来看，看我弄了什么？什么啊？这么宽的牛皮胶带，应该够把他嘴封住了吧？赞啊，把他的嘴封死，看他还怎么发出声音。6 hours later。终于可以睡个好觉了。怪不得总觉得透不过气，谁偷偷把我嘴巴封住了？是想谋杀我吗？他怎么会知道？我还以为他睡那么熟没感觉呢。干，被发现了。The next morning。阿元，你在干什么呢？我正在设计一副对付打呼魔人的传声器。他打呼之所以会吵醒我们，但自己却毫无反应，是因为他听不见自己打呼的声音。这款装置的原理就是要把声音锁在里面，让打呼声只传到自己的耳朵里，并且音量加倍，让他被自己的打呼声吵醒。这样一来，我们就可以隔绝噪音了。我靠，太屌了这个！如果能成功的话，问题就彻底解决了。哈，我终于做好了！赞了，我们今晚就立刻行动。Later that night。报告，阿飞已经睡着了。好，现在立刻行动。嘿，你听，声音是不是小了很多？真的耶，要靠近才听得清楚。我们终于可以睡个好觉了。阿元，你真是我的救星。冷静啊，打下去的话会出人命的。Moments later。我已经没辙了。最后一个方法，今天晚上只许成功，不许失败。好，我们同心协力，一定可以的，加油！ Later that night。好，就是现在。1、2、1、2。
睡吧。嗯。 The next day. A few hours later. 绑好了吗？可以了。好，来，用力拉，1、2、3，放手。对，这三小。晚安，睡个好觉吧。晚安。